我自由时报记者吴信和，那我是市长，那当然有讲到一些主流媒体比较不爱报道，就是小党以外新闻。那作为一个主流媒体，很抱歉。那范云老师几个问题请教一下。刚刚我提到说参选初衷是想要翻转政治文化，刚刚也谈到性别的问题。那今天也同时是那个台北市政府举办的联合婚礼。那今天也有同志朋友可以参加这场联合婚礼，首个就是台北市举办的同性跟异性的联合婚礼。那同样，这就是我接下来问的问题了。这样就是贵港的吕新杰参选人也有去参加嘛？那刚刚讲到说要翻转对政治文化，但是外界有一些声音是说，认为吕新杰议员去参加这个活动，然后特别还发了媒体。然后发了采访通知，然后大肆宣传这个议题，其实跟往往的过去政治人物在走那种红白帖啊，其实没什么不同。那对政治文化也没有看到有什么翻转，反而看到的是消费这个同志议题，或者是这个同志婚姻议题，不知道老师怎么看？评论都必须要讨论清楚。哦，就是说我们常常说什么消费这个消费那个，那我今天出来，我也是女性参政嘛。那当我说我支持女性参政，我在消费女性参政的议题吗？就说这个消费这个字眼，就说应该是说他不是真的要为那个事情，他只是表面上取得什么好处。可如果他真的在推动，我想吕新杰作为这样一个候选人这么的努力，然后他的同志身份他出柜，对不对？他参加婚礼，他是在推动。你可以，因为我在第一线比较看到非常多人是很感动的，尤其是很多的同志们，哦，因为他们看到，同志也可以选立委。多么的让人鼓励啊！那所以我会觉得他当然不是在消费，那他就算他是用他自己的肉身在跟这个社会大众，去菜市场跟人家讲，那别人怎么看他，别人问他，那我想你可以想象各式各样的问题都有嘛。那他去参加这个婚礼也是因为很难挤上媒体，然后他用这个方式。所以他发新闻稿，我不觉得有任何的问题啊。他没发新闻稿才很奇怪。他如果没发新闻稿，人家说你连选举都不懂你还出来选。所以我想就是说，我觉得很多的评论都很容易讲得太快，可是我们要去细究那里面是什么。那到底什么是新政治？那是不是红白帖？他那边也没有请客吃饭嘛，不是只有一个仪式吗？所以那是红白帖的意思是说。说政治人物直跑场不讲政见，说大家好，祝谁那个结婚快乐然后完全没有政见的内容，这叫做红白帖，那不是真的不能去参加婚礼跟丧礼吗？那我最近不是也看到有候选人说去丧礼的时候，去跟商家慰问，有很多的法律的议题，其实是很多刑案或者车祸，其实是需要协助的，那个部分就是在议题嘛。所以我想，当我们说红白帖的传统文化是说那种就是说完全只是没有谈论政见，只重视关系的文化。那当然，你们在选举的时候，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我记得我们刚同一位候选吕新杰也写了一篇文章，别人问他为什么要去菜市场，为什么要去跑游览车。我今天早上也去游览车，今天早上是什么6点有4、5辆巴士，我们都要去。为什么？各位知道那个大安区，你不知道选民在哪里，常在街头发的都不是大安区的居民这游览车依照吕新杰的用语 CP 值很高，因为那去的一定都是当地的居民，因为是里长办的嘛。这个就像我们找到居民的时候，比如说我在捷运大安站那边80%可能是当地居民，人家匆匆忙忙的，谁要听你讲政见？就是那个，那很多朋友说是你们正面讲的不够精彩，我说你自己去讲讲看好了。在那个下班时间所以那游览车的那个通常是退休的人，他刚好在等着要开车，大概10几20分钟的时候坐在那边刚好有点无聊，所以是一个很适合跟他们讲政见、自我介绍的时间，教我们爬得起来说早上6点多去参加，那基本上就是说司机都非常的平等你愿意上车可以用麦克风自我介绍一下。那之后以我的经验，就是我们还可以一个一个握手，给他一份我的文宣。那如果时间来得及的话，然后像今天早上我就遇到，我也说你的主张是什么？这上面只有3句口号我就说那你们想问哪一点？因为我当然后面会讲说，也可以欢迎上我们的脸书或者网站。所以他如果愿意讨论的话，他说你的税改是什么？我就很快的跟他讲一下。那可是因为时间不够，我就赶快给他个有电话的名片，说因为马上要下车，人家要开车了，说那希望深入讨论的话，可以约几个朋友，我们很愿意跟大家深入讨论政见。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的精神嘛，就是说我如果都这些管道我都不去，那我去哪里认识大安区的选民，或认识选民？
那个重点是说，当别人有心想知道你的政见，或者你能不能借那个场合也让别人知道你主张什么。好，至少我们的文宣跟我们的，就算发一包面纸，我们都把我们的政见、脸书上。好，我的朋友都说你的脸书这样很没有选票。我说为什么？你讨论那么多政见，烦都烦死了，连我这个支持者都不想看。你可以多拍点猫啊、狗啊，这样转贴率比较高。那我开玩笑说，我有一次拍那种猫跟狗跟那个买菜的，结果发现转贴率很低。我说我发现我的脸书的支持者好喜欢讨论政见，没有，我是开玩笑的。而事实上其实很多元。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想谈政见，而且花了很多时间谈论，可是，在既有的政治文化中，我们也是要生存。因为我们同时不会在一个旧的土壤中突然冒出一个新的花果，你一定要看到这里可以给你怎么样，可以成长站稳脚跟的。所以我对吕新杰的状况，我觉得至少他很多方面的做法，我都看得出来他为什么要做 A 做 B 做 C。我想对我们来讲的话，就是对我来讲，他的出来就是一个新政治，因为就是说他敢于讲一个很多人没有办法触碰的议题。明明这个社会就民调来讲是高于一半的人支持婚姻平权、同志婚姻平权，可是立法院因为联署人没有多少，那更不用讲，就是说台上法案深入的讨论，其实很多时候是没有机会的。即使是就是说总统候选人承诺，也不代表国会将来会支持。所以我想他能够出来本身它就是一个新政治的概念。谢谢。好，谢谢各位老师。就是时间不够，一次问4个。那个好，在大小党夹杀之下，社民党与绿党如何让选民认同？那第二个问题是说，如果社民党当选后到立法院会跟哪一些政党组成政团？好，那如果不幸的没有人当选的话，那你将来如何继续持续推动你的理念？那最后2个问题哈。社民党对台湾的主权立场跟民进党有什么不同？因为我上去你的官网看过，我觉得好像有点像。那有什么不一样要告诉我们？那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说，你个人支不支持台湾独立？谢谢。你看4个问题1分钟念完，最后2个最简单，先答错2个。这2个那个我每次都要讲，我那个1990几年了我研一的时候是1991或92，1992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台湾独立应该还是个蛮禁忌的议题嘛，因为1990年是野百合学生运动嘛。那个时候我就被我的好朋友钟嘉宾邀请参加外省人支持台湾独立促进会，因此还被很多人骂说，奇怪了，这群人为什么那个好像背叛他的主权？所以没有什么背叛的问题，这基本上是一个对台湾的一个主权地位的认可。那在我们的政纲中所讲的是，台湾已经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那我们将来要努力的是更多的国际的认可，还有更多的国际的参与。那这件事情我一直觉得，你说我跟民进党有什么不同？民党现在是什么？因为民党有很多流派嘛。那至少我知道当初有一个新时代台独党纲，就是说台湾已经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可是我也知道民进党里面也有一些朋友认为说，台独是要追求独立建国。好，那我们的小英总统参选是什么？那我想部分在媒体上都有看到。那对我来讲的话，我常觉得有一个法文，或者说在英文讲这事情的讲得比较清楚，它叫做 de facto 跟 de jure。台湾是 de facto 一个 sovereignty 是一个主权了，我们是一个事实上的主权，可是没有这个 de jure， 没有被法律认可。所以你要说现在的状态是不是独立，这完全是看你从事实主权还是那个被承认的部分。那我刚刚讲说，台湾就事实上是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可是呢，它并没有在未来要争取是国际上的承认，跟更多的国际参与的途径。我想这部分应该就蛮清楚。那另外是说，在2大党的夹杀下，我们会不会有席次？是不是？我是很确定我们一定会有席次。如果你有席次，要跟谁合作？进入国会之后，我想我们当然是跟理念相同的人组成党团嘛。我觉得有2个部分嘛，因为3人才能组成党团嘛。那就是说，我们如果非常清楚有3人的话，那我觉得这次非常非常有机会那我们当然就不是一个问题。如果不够人数不够3人，譬如说2人的话，那我想我们当然不排除跟其他的理念相同的，就是最好是小的政党组成党团。那另外我觉得还有一个可以做的是，那我常常举我在妇女团体的国会游说的经验。我们在妇女团体、妇女新知这边是很有名的，有推动很多跨党派的成功的修法，甚至提法案的经验。最有名的是性别工作平等法。
哦，如果各位知道我们国会一直是蓝大于绿的话，这个法案没有蓝营立委的支持能不能过？不可能嘛，哦，这样蓝跟绿都要共同支持的。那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哦。那第二个就是我自己当董事长的时候，我们推动通过的是从母性这个东西，因为事实上有一群人非常需要有从母性的自由，因为他们可能是单亲哦，也可能是单身。那通常比较常见的状况是离婚之后，小孩子是母亲带。然后父亲就没有付赡养费，或人已经不见了，或是曾经家暴，母亲跟小孩都非常的不认同。可是原本的法律让父亲有权利，就是反对子女改姓，哦，那这是一个事实上的需要。那你知道我们怎么推动吗？我们现在想说要找谁担任提案人，这件事情比较有机会。各位当然没有办法猜想到，我们后来找的是蒋孝严委员，哦，为什么？因为他曾经从母姓，他为了要改姓之后费了千辛万苦。所以他非常能认同第一个原来从母姓的处境，第二个改姓的一个不自由。好，那所以我们也是用跨党派的方式推动这个议题的突破。那我的意思是说，当我们是一个 NGO 的时候，我们都有办法在外面推动跨党派，而且重点是这些议题不是两岸议题。哦，就算两岸议题，我们知道有些时候也有跨党派的共识，更何况不是两岸议题哦，不必然蓝全部反对或者绿全部反对，所以其实是有个跨党派的空间。那如果我们一旦当选的话，我想我们会推动类似像跨党派劳动权益，据说什么联盟，跨党派年金改革联盟，跨党派婚姻平权、性别平等等等联盟，我想那这空间是蛮大的。那如果两大党或者说很多人不支持什么法案的话，那我想我们已经在立法院里面了，那出来告诉大家里面的状况是什么，哦，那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跟外面的团体合作的过程。而且我想未来国会的更透明，让大家更能够很简单的理解国会在做什么的话，也是我们想推动的部分。好，那这样你的4个问题我都回答了吗 ？OK， 最后一个，如果都没有选上半席，好，那各位就是说应该这样讲好了。我们的参与者，我们号称是来自社会第一线，站在人民这一边。那上次我们的那个这是不分区的立委的口号哦，那个赖芳玉律师来帮我们就是站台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我觉得蛮感动的。他说这样类似的口号，很多政党、很多政治人物都讲过。哦，他今天是要来告诉大家，他是要当见证人，因为别人很多人讲的是假的，可这群人讲的是真的。因为这群人是用他的生命的历史，在很多的议题上，在还没有得到权利的时候，没有得到资源的时候，他们就在很多议题上领很低的薪水，坚持了很久。当然，我是在台大教书，我是领台大的薪水哦。那其他部分是做义工。以我们吕欣洁为例，你若问他之前在同志运动、在热线，那领的薪水是多少？是非常低的薪水，远较他的一个努力跟他付出的时间哦，高工时低工资，可是他无怨无悔。那我想，这些人做这些议题都可以坚持这么久，这绝对不会是一个议题哦，因为我们就想要投入这个政治改造的工作，所以大家可以大可不用担心这样。